大家晚上好。我是陈继和，我在济南。那么，在我还没有正式告诉你们我从事这个 SDI 有多久的时间，让我讲一下我的怎样认识到这个公司那么我是在1991年，在一个，其实我是 estate contractor 了。那么我的一位朋友就介绍一位从吉隆坡来的朋友，当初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性质的朋友，他说有一位朋友要见你，那么我也其实当天我也很不好意思，我回到我的家都已经晚上10点，后来我才知道原来他从傍晚6点就等我等到10点，然后他也很豪爽的，马上就告诉我，其实我从吉隆坡来就是要把这个3样东西介绍给你。我看到这3样东西拿起来看是滞销产品，而且是密封产品。哇，我的心里马上就打了一个折扣。哇，我这个朋友为什么叫一位做滞销的来找我？因为当初我对滞销是没有好感的，但是当我回想起来，这位朋友他能够从老远的吉隆坡把这个所谓的3宝带来我家，介绍给我，就算我给他赚到完，也不过是那100多块。我相信他一定有他的不同之处了。那么就先向他了解一下密封产品到底是什么东西。那么他也很随便的带过了。那么我也为了要让他早点能够回去吉隆坡，我也能够早点休息呢，我就跟他买下来。当时如果我没有错的话，只是110多块。但是我买下来之后呢，我并没有说不去了解它。我也把那个 sales kit 拿来看了之后，也正巧在同一个时期，我有一个工人生病，我就我试的同时，也不如让我的工人也再试一下这个3宝。那么当我这样给他吃的时候呢，我发现到他的复原的那个情况，它的效果非常的好。那么我也有点信心了，我也开始给我的孩子去服用了。当我要给我孩子去服用的时候，我就比较小心，因为终归在我的心目中，以为传销的产品都是他来卖给你，他说的好了。在我给我孩子服用之前，我拿着这个产品去找我的家庭医生。我的家庭医生一看，Royal Jelly这个是很补的东西如果你们吃得起是很好的。他的这一句话呢，我就很放心了，因为当时我的最小的那个孩子，我很清楚的，他很多痰，时常会咳嗽就很多痰，耳朵2边的耳朵又烂。我也带了我的家庭医生，也常常给药他吃，都不能够见效。当我听到他这样讲，Royal Jelly密封产品是很补的你认为可以吃是很好这样我就很放心给他吃。讲回来也令我大跌眼镜我可以说我孩子的问题能够在那短的3-5天里面就解决了。为什么我这样带他去看医生的时候，长期都还要吃住那种药呢？都不能够断，吃了这个3几天，他就好像好转了，耳朵也不再烂了。我就开始对他有信心了，把那个 sales kit 完全拿出来，重新的一张一张去看也开始对传销的产品，尤其是密封产品产生了好感。那我就自己服用。当我服用的时候，其实我那时候是有一个情况呢，是自己觉得很不好意思的，因为我咳嗽咳了整年都不会好，包括我 estate 的经理、estate 的财务都起
笑我是不是有 TB？ 为什么你整天咳嗽了？一笑你又咳，讲大声一点你又咳嗽，就是这样的情况，我就自己也开始服用了，说起来也真的神奇我这么久的咳嗽就在短短的10多天里面，几时好，连我自己都不记得了，反而要我岳母来提醒我，这几天没有看到你咳嗽了，我才感觉得到，这个真的是不简单，这个产品我开始去了解，开始去跟朋友分享。我记得在91年、92年的时候，我跟朋友分享这个产品的时候，我一点知识都没有。也好在当初公司也非常的积极，时常在新山都有办讲座会。我从基隆到新山大概要1班2个小时。为了要了解这个产品，每个星期我都再3、4个朋友下去，回来是1、2点的，差不多每一个星期。但是从中我就慢慢可以说是喜欢上传销，也认真的去做，认真的去跟朋友分享，把我个人的经验跟大家分享，也在过程中呢也帮了很多朋友。其中一位令我最深刻的就是，因为他本身也有一个非常好的家庭医生，当我找到他的时候，告诉他这个不只是好的产品，我们应该把它在基隆做起来，让更多的朋友接触这个 High Laser 的蜜蜂产品。那么从中呢，他也把我带去见了一位医生，他的家庭医生。当那位医生一看到是 High Laser 的产品的时候，他一句话都不告诉我，只叫我做。我鼓励你去做，我做你的顾问，他这一番话呢，就让我更加的有信心，更加的积极了。就在那个时候，我们两个伙伴呢，就见人就讲High Laser，见朋友就谈起High Laser，就从中我就这样做，到今天都已经10多年了。我相信High Laser的产品，在我这10多年的经验里面呢，的过程里面呢，还没有一位朋友告诉我，我是因为吃了你的产品，吃到弄到现在这样不好，没有，只有很多朋友告诉我，但你们的蜜糖很好，你们的蜂王浆很好，你们的3宝很好，只有这样的 feedback， 而且也间中也有很多顾客告诉我，但我的问题解决了，谢谢你你那天介绍我吃那个花粉 pollen propolis， 谢谢你间中这样的一些回馈，我就认为很值得。那么所以到了今天，可以说很多其他公司都有来找我，跟我谈起，介绍我要把我拉过去他们的公司。但是对我来讲，我只相信一样东西：第一，产品一定要天然。我们赚钱是一定要，但是我们介绍给朋友的东西，介绍给顾客的东西，一定要是天然，而且值得信赖的保健品。除了蜂产品，其他的没有谈。在我的心中，这个意念非常的强，所以到今天，我始终还是认为。蜜蜂产品呢是值得我们长期去服用的，谢谢大家。